南投埔里这间银行大门出现一张粉色公告单，恰工民众仔细一看，不得了，这间银行好诚实。 公告上写，本分行因确诊人数11人，造成人力短缺，敬请洽工客户耐心等候。这张公告因为超直白，引起讨论。它可能是一种好意，像说 ATM 哈，你可以使用的人尽量使用，应该是偏向于暖心。主管，你合理，你没来上班呐？就像前几天，只有两个人在办事情而已啊。原来这间银行员工来自台中、南投甚至嘉义，行员陆续在端午连假确诊，银行因此发出公告。 虽然引起讨论，但也有不少人看到公告后原本要进入洽工，后来打消念头，因此银行赶紧又换了一张新的公告，改称写上已经完成清消，全体快筛阴性，正常营运。疫情下，各行各业受影响，多半店家怕吓跑客人，通常是绝口不提有多少员工确诊。没想到埔里这间银行一开始的做法如此坦白，因为太诚实，意外受到关注。记者曾伟翔、韩志兴、王世涵南投报道。